地脉系列超声波振动筛的现场验货与调试。一、打开木箱，检验设备是否完好。二、确定正确的摆放位置。三、将底框以上部分拆掉。四、将运输卡拆卸下来。首先打开超声电源，查看超声是否正常工作。连接筛机电源，看电机旋转方向是否与筛机上标签所标一致。最后，地脉系列超声波振动筛是由振动电机作为机振源，电机上下两端安装有偏心重锤，调节上下两端重锤的相位角，从而改变物料在筛面上的运动轨迹，适当的放松螺栓，使下部重锤可以向右扭动，从而调整下部重锤与上部重锤的夹角。一、上下夹角为五度时，物料由中心迅速地流向四周，一般用于出力筛分。二、上下重锤夹角为45度时，物料做一般旋涡运动，一般用于普通筛分。三、上下重锤夹角大于95度时，物料迅速从四周向中央集中，一般用于超精细筛分。以上为筛分时的一般规律，有时需根据物料特性或筛分需求，以达到筛分精度最高、筛分量最大为目的。可以将上下重锤夹角调至30度至85度之间。地脉系列超声波振动筛的调试到此结束。地脉系列超声波振动筛的安装：一、底框的安装。第一步，将微型胶圈安装在底框下部边缘。第二步，将底框放到振动体上，注意上下的吻合。第三步，安装小束环并锁紧。在拧紧束环螺母的同时，用橡胶锤均匀敲击束环四周，使力量分布均匀，再次锁紧。二、超声波网架的安装。第一步，将 U 型胶圈安装在超声波网架上。第二步，将换能器安装在超声波网架上并拧紧。第三步，将超声波网架放到底框上，注意旋转网架，使换能器导线拉紧，不碰底框。将换能器导线从底框出线孔穿出，用螺母锁紧。
再将上框放上，再将束环锁紧。在拧紧束环螺母同时，用橡胶锤均匀敲击束环四周，使力量均匀分布，再次锁紧。三、防尘盖的安装。第一步，将微型胶圈安装在上框上部边缘。第二步，将防尘盖放在上框上，装上小束环并锁紧。在拧紧束环螺母的同时，用橡胶锤均匀敲击束环四周，使力量均匀分布，再次锁紧。地外系列超声波振动筛的安装结束。地外系列超声波振动筛换网方法，无崩网工具。一、将网架清洗干净，把将要涂胶的粘结面用砂纸打毛，最后用干净的软布粘丙酮将粘结面擦净。二、把安装的筛网平放在洁净的台面上，把网架放在筛网上，注意网架方向，装换能器的位置向上。三、把超出网架的筛网从网架的边缘处向上卷起来并拉紧，用顺干胶将卷起来的筛网点粘在网架的背面，使筛网平整地绷紧在网架上。五、将密封胶圈装在网架上。六、将网架装在筛机上，压好上框，锁紧束环。在拧紧束环螺母的同时，用橡胶锤均匀敲击束环四周，使力量分布均匀。用上框把筛网压紧在网架上。七，在粘结面上均匀的涂胶，涂胶的同时用手指轻轻地扣住筛网，使胶分散均匀。涂完胶后大约等30分钟再涂胶一遍，待胶完全干透即可使用。地外系列超声波振动筛换网方法，崩网工具。一、将网架清洁干净，用干净的软布粘丙酮将粘结面擦净。二、把崩网环平铺在洁净的台面上，把要安装的筛网放在筛网环上，锁紧卡箍，使筛网平整地绷在崩网环上。三、将网架支于一悬空处。四、用 KD-504A 二合一胶水混合充分后，均匀连续地涂在网架上。五、把崩网环平稳地放在网架上，注意上网的那面崩网环朝下放在网架之上，将压块螺丝均匀平稳地上于崩网环周围，使周围受力均匀，使网架上的胶渗透于筛网之上，待胶完全干透。在恒温的环境下需要固干12小时。六、先松掉压块螺丝后，将崩网环上的锁紧卡箍松开，拿下崩网环后即可使用。